今年冬天的整套内衣在王大人承包了。大家都说秋裤是时尚的天敌，但在今天之后，这句话可能要被颠覆了。就在前几天， Alexander Wang 的官方 Instagram 公布了一个消息，品牌将与优衣库合作 HATTECH 内衣，包括连体衣、T 恤、legging 蒙胸以及一系列颜色中性的内裤，整个合作系列都将运用优衣库的 HATTECH 面料，售价15美金至40美金。虽然细节图还没使出，但是对于时尚弄潮儿来说，可能要买人生中的第一条秋裤了。Kind of bubble， 宣传 Alexander Wang 的丝袜出席2018 CFDA， 作为华裔设计师，他靠实力进入美国主流时尚圈。1984年出生的王大人是时尚圈炙手可热的华裔设计师，他22岁创立个人品牌，26岁问鼎有着时尚界奥斯卡之称的美国服装设计师协会大奖 CFDA Fashion Awards， 28岁成为巴黎世家最年轻的创意总监，又在31岁毅然辞去这个职位。早在2015年时代杂志公布的100位最具影响力人物名单中，王大人是唯一上榜的时尚品牌创意总监。据统计，在世界30大时尚设计师中，来自美国的有9人，意大利和法国各7人，王大人作为横空出世的亚裔男孩，完全是凭个人的力量进入美国主流时尚圈的。过去10年间，他是全美最具人气的时尚设计师，与此同时，王大人也在一次次的颠覆着时尚界。在2018年纽约春夏时装周上，他决定跨出自己的舒适区，与传统时装秀逆向而行。王大人创造了一场独特的看秀体验，模特们乘坐大巴辗转纽约的三个街区，而车门打开的瞬间，街道就是秀场。这次尝试完全打破了时尚原本的高门槛，向公众完全开放，而一项最为神秘的私人秀后派对也将门票免费发放给大众，共享这场时尚狂欢。 Kara Gable 的横空出世就是在这场秀上。在王大人看来，时尚不应该被局限在一个只有300人的房间里，每个人都应该参与其中，而这样的突破常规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离开巴黎世家的王大人专心做着自己的品牌，在2019年的春夏大秀上，整个时尚圈都被他的叛逆摇滚风霸屏。在纪录片《我的时代和我》里，王大人就表示，设计天才不代表商业才干，因此除了本质的时尚设计，他也从不排斥和其他品牌进行联名跨界，每次都能吸引一大波粉丝为其买单。他也用行动证明，打破陈规的同时，一样可以兼顾商业价值。在时装界，他的各类联名都一秒抢空。在今年6月，王大人推出了 Adidas Originals by Alexander Wang 系列，擅长高级运动风的王大人将标志性的三叶草倒置，简介中带着一丝叛逆。现在的 Alexander Wang X Adidas Originals 已经联名到了第三季，每一季系列大品都是突击般的悄悄发布，一上架就会被迅速抢空。这次的最新系列通过工厂制造过程中产生的误差与瑕疵作为灵感，设计出了运动鞋、运动外套和运动裤等等，带着褶皱的上衣看上去有着一种不加修饰的质感，随性却很高级。而几款鞋子中 Reshoe Run 运动鞋亮点最足，以塑料、麂皮、铝锭、橡胶等材质结合，红白灰绿的颜色出街也不会太 over。 感兴趣的话可以关注 Alexander Wang和 Adidas 的官网，设计好了服装品牌，配饰领域当然也没有放过。在今年的纽约时装周上，王大人也曾联合韩国爆红的眼镜潮牌 Gentle Monster 一起以 Modern CEO 为主题，走了一场禁欲又性感的秀。推出的联名眼镜有黑、红、黄三个颜色，加上侧面 CEO 的标记，仿佛可以脑补自己戴上之后霸道女总裁上身的样子。虽然王大人出了很多联名，但对大家印象最深的可能是他与 H&M 的秋冬合作系列。
当时一经推出就引起了全球性的大抢购，在发售的前一天晚上就有不少人来到店外通宵排队。空前的盛况让门店不得不规定每位进店的客人只有15分钟可以选购，而除了实体店扫货，就连 H&M 的官网也在发售当天瞬间瘫痪。在美食与生活方式上也能找到他的跨界，除了时装领域，他在生活方式领域也做过不少尝试。早在去年 Alexander Wang 就曾与百事可乐出过合作款，而今年上市的无糖系列在细长的瓶身上不仅把 logo 倒置，更是加入了抵制假货支持正品的文字，除了可乐本身还有专属的限量牛皮纸袋，真是想得非常周到了。要是怕可乐抢不到，还可以看看 Alexander Wang 与梦龙的合作，在今年的戛纳电影节这两个品牌就曾有过一支合作影片。在镜头里超模 Bella Hadid 身穿王大人定制的一身 look， 打开高级的黑色皮箱，里面放着两只梦龙冰淇淋，画面看起来性感中又不失挑逗。而那款高冷的皮箱正是两个品牌推出的便捷冷藏箱，线条硬朗的手袋里加入了冷藏的功能，黑金亮色配着联名的 logo， 时髦感爆棚。推出的同时就在官网遭到疯抢，毕竟谁不想拎一款灰毛冷气能吃冰淇淋的手包呢？和其他合作款比起来，这冰水可能是最亲民的一款了。Alexander Wang 在同样极简的 Evian 瓶身上打上了品牌的标志性条形码，利落又禁欲。说完了喝到，再来说说用的。他与 Hidden Shapes 一起合作推出过一款名叫 Hydro Crypto 的大理石冲浪板，五款造型不同的滑板被摆放在山大望纽约的 SOHO 旗舰店的艺术装置区，黑白灰极简的颜色加上大理石的花纹，高级的不行。很多头戴式耳机都有一个通病，就是戴着夹耳朵，而 Alexander Wang 与 Beats 联名的这副深灰色 Studio Wireless耳罩选用的是意大利的高级皮革，不管佩戴多久都不会感到不适，兼具实用与美观。可以说在跨界合作这件事上，王大人早已摆脱时尚界的种种束缚，将设计与商业进行了完美的结合。就算买不起高价的成衣，买买这些实用合作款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本次合作系列的男女款全新单品即将在11月9日登陆优衣库门店和优衣库官网，你愿意为王大人买单吗？文编辑版的图片来自网络，以上内容来自外滩时尚，微信号 Bound Style， 现已授权律师对文章版权进行追究。欢迎分享留言交流，转载请注明出处 The End， 长按下图二维码关注外滩一本的 Bound。